今天这一台 S63 Coupe 来整理大灯，图片可以看到那个施工前的样子，就是大灯积水干燥包破裂，客人委托我们维修这大灯，那当然换新的很贵啦，那我们现在用翻修的方式，把灯壳拆开，那里面的雾气水积水都把它处理，还有干燥包的油，也把它清洁。那现在大灯是施工中，把它装回去。再就是因为积水所以它的大灯模组需要更换。再看一下我们那些图示，那个大灯模组因为漏水，所以它的电脑板模组板块受潮导致系统故障。那所以大灯模组我们也换一个新的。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现在灯已经把它装回去了灯里面的油跟水汽都把它清洁好了再就是它模组坏掉仪表板会亮灯，这些故障都已经删除。那我们来看一下头灯整新完的状况那个开远灯、远灯、近灯那现在灯壳都正常，没有起雾干燥包的油我们也都清洁完毕。OK， 就这样。